本署于昨日接获海巡署通报，载有8名大陆籍船员宏泰号轮船在我国海域损坏海底电缆线之情资，随即指派检察官与海巡署第4海巡队组成专案小组侦办。8名大陆籍船员经检察官讯问后，其中王姓大陆籍船长认涉犯电信管理法第72条毁坏海缆相关设施罪嫌重大，且有逃亡、串供灭证之余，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其余7名大陆籍船员经检察官预知，均限制住居及限制出境出海，且该7名大陆籍船员均施以科技设备监控。专案小组将持续调查宏泰号轮船在我国海域损坏海底电缆线之事故经过及原因。